山下的农村生活。院子里面这一棵呢，是老爸种了3、4年的樱桃树，今年总算是有惊喜了。看，已经红了。我就先摘一颗尝尝味。哇，很小啊，但是颜值还挺高的味。这边老爸还嫁接了一些我买的黑珍珠，已经活了，这2个都是，期待能结出大果来。这一个可来之不易啊，我先尝一下。还是有点酸的哦。等一下要爸妈吃，我不吃。这个季节的葱一直在疯长，今天我们做一个小葱肉饼，先和面，1斤多面粉，来点盐勾个底味。今天温度低啊，酵母就多放一点，倒在温水里面搅和开，倒进来。做一个懒人版的，多放一点水，省得用手和面。搅拌到没有干粉状态，这样就行了。套上保鲜膜，放到锅里面，这样醒发的快一些。这小葱啊，再不吃就要开花了。扯一半，留一半。鲜好多的，哇，这一把都有1斤了。哎呦！剩下的埋下去。今年的葱种得好啊，想吃多少有多少。路边的野芹菜啊，长得齐腰高了，又掐一顿回去。这水里面的又粗又嫩，这比养殖的还要好啊。家里面的西芹都不吃了，掐这个。够一顿了，哦，好香啊！别看它根茎比较粗啊，它下面没怎么见光的都非常嫩。这个在我们这里叫水芹菜，你们那里叫什么名字？啊，你这周饼掐，我得给你搞到我身来。我是不要的，天天去咸的。那不咸的话，你把我做木瓜，要空头的。冲一下，看一下老爸种的香菇出来了没有？哦，真的有小蘑菇了，这2个大的，这颗够大呀，够一顿了。哎，哇！再把它盖上。哎，见大家伙看来2年不起就让它。这一个蘑菇啊，就够做一顿汤了。那么葱切，哦，这尾巴有黄的不要，那就籽去掉。芹菜头上老的不要。真的我剩有的没得啊？有的，帮我把这菌子洗好。来啊！这么大锅。哎呦，洗得很呐！你是和它。你爸爸种了2年的香菇啊，终于起来2个得是吧？都冒泡不得，今年应该能丰收哈。丰收了就好啊。大蒜和姜。拿菜给你洗了。好，3种我剩这么多啊？直接切丝。都不要。准备了一块前腿肉，把皮削掉，切成小块儿。直接用绞肉机，快一点。不要打得太碎，吃着更香。
稍微来点盐、姜蒜末、小葱、生抽、味精、十三香，喜欢的来一点。搅拌，少量多次的加水，这样就行了。哇，面粉都发出来了，画的真好呀！关键的一步啊，上面一定要有油，不然手就会粘。这个不用揉的，直接就可以包了。你这面粉放得好啊？啊，有饼你就要把它放好起才好切。啊。要不要我帮你做饼啊？你弄搞啊！我先打过汤去了啊，还要问。今天做个香菇紫菜蛋花汤，一片紫菜应该够了。紫菜撕开，稍微给它炒一下，加热到绿色，拿出来放香菇，炒一下。刚调好的肉末来上一勺，炒好之后加开水，加上盐，打2个鸡蛋，加水。水开放紫菜，利用砂锅的余温倒鸡蛋，盖上盖子，不用管它了。先把饼煎了，再炒菜。取一块下来，来条肉，葱花按在上面，小鱼。我就帮你滚锅里啊。好的。接着做，一勺肉，一把葱，一定要给它摊平喽。这个大锅呀不好控火，我们换平底锅。这几个姜泡豆给你拉起来啊。好的。还是平底锅好用啊，煎好双面。给你打来了。好的，我们把锅洗出来炒菜啊。哦。这一锅也可以了。小火慢慢煎着，咱们去炒菜。清油、姜蒜，这野芹菜要么炒豆豉，要么炒腊肉都好吃。放一把青红辣椒，蒜芹菜，稍微来点盐就行。出锅，锅的肉末来一勺，姜蒜、青红辣椒，上锅底，加点盐，吃酸辣口的来点剁辣椒，出锅，锅里放点水。简简单单2道菜，这4个饼也差不多了，关小火。汤给你打进去啊。小火问了啊。没问题。出锅。今天咱就不吃饭了，改吃饼。先做喝汤哎。喝汤后加7、8块钱。好了啊！你够碗汤吧，首先啊。哦，够完的，那你跟直接够完的的。够碗的，哎，真的是没有。金乌子啊，紫菜，还有个你养的菌子，养2年的。养2年的够1个菌子去了。那个2个的，那才7个。够不平常。来，你说起人家提点零钱。恁这里饼煎糊了没有啊？空上去，特别的好香。先来碗汤。这蘑菇放在里面蛮香的。来个葱油饼。发好了。上色，一人一半啊，这半给你，这半给你，还有块肉。再来一个。
多打点水在里面，这个肉蟹就非常嫩。掰一个给你们看一下。我觉得这个用手拿着吃更过瘾。来点莴笋，加点芹菜在里面，新口味。这芹菜好香啊。